据记者了解，从未参加过综艺节目的恒大成员李铁近日现身长沙录制节目，李铁也在微博中发布多条内容，其中包括一张带着女儿和快乐家族成员杜海涛的合影，并表示正在参加一档带孩子玩的节目。网友们纷纷猜测李铁很有可能赴甜恋后尘，跨界进入娱乐圈。记者从节目组核实，李铁此次是带着女儿录制湖南广电旗下基因卡通卫视的明星亲子益智探险闯关节目《疯狂的麦吉》。之前有消息称，《疯狂的麦吉》作为一档亲子节目，他还承担着替湖南卫视第二季《爸爸去哪儿》物色人选练兵的功能。李铁作为恒大主教，一向低调内敛，此前从未在综艺节目中显山露水，此次破例出现并携女儿变身综艺咖，大有赴甜恋后尘之势。对此，李铁方面表示，是否参加爸爸去哪儿还要看情况，因为工作忙长期在外，过年也只陪女儿几个小时，希望能通过参加节目跟女儿有更多的互动和交流。记者向湖南卫视求证时，对方表示爸爸去哪儿第二季的嘉宾阵容现在还不方便透露。